一个瓶子密封3年后再打开会发生什么？这个生物圈3号是我4月15日开始密封的，到现在已经整整过去4个月了。最开始我是放入了一些苔藓和蕨类作为绿色植物，负责光合作用产生氧气。为了防止植物的疯狂生长，我还放入了一些食草昆虫，然后又担心食草昆虫把这些植物全部都吃光了，所以我又放了2株食虫植物，也就是这棵瓶子草，导致了我这个微型生物圈在短短4个月的时间内走向了崩溃。可能是因为通风性的问题，不到1个月的时间，瓶子草就死掉了。但是它的笼身中装满了一种酸性的消化液，结果它一死不要紧，所有的消化液就渗入到了我的土壤里，最后导致其他的生物开始陆续死亡。有了这次失败的经验，我又重新打造了一个全新的生态系统，现在已经第7天了，给你们看看，发育成了这个样子。第1天撒的种子已经长这么高了，放进去的鼠妇呢也活得非常好，所以第1阶段生产者和分解者都已经完美就位了，我觉着可以进入下一阶段了，加入消费者。这次出场的是蚂蚱，头头的食草植物。为了抑制蚂蚱的大量繁殖，这次我选择一对幽灵螳螂来控制它们。当然，为了防止螳螂一下子把蚂蚱全部吃光了，我们还要丰富一下它的食物来源，那就放点螳螂最爱吃的果蝇进去，正好把我买的榴莲也取一小块放进去。放水果进去有2个目的啊，第一个是作为果蝇的食物，第2个是看看我这套系统的分解者能不能把这块榴莲肉给分解掉。这样一个简单的单向循环是不是就完成了？以后我们只需要定时的向系统中加入水果，这套生态系统就可以正常的运行下去了。不过这样物种还是太单一了，你们还想看我放些什么生物进去？评论区一起讨论一下吧。